Hello，刚才谁给我打电话？你打的？你打，看再弄两脚。好，你给油门就吹口哨啊！你怎么是修一半呢？怎么是？修一半，我飞行阀都换了。刚开始告诉我飞行阀线。来，你后脚油门，再后点。换啥了？就换个飞行阀，不是分离器吗？这玩意儿，那玩意儿它不会响的。你这太任性了，你这车咋造这样呢？那卡了卡了的呢？不是，张紧器都换了，张紧器多轮都换了。他说是现在是发电机那个轮。你这活能这么干吗？就不用踹一脚了。你别踹了，你踹什么玩意儿？有啥踹的？这个有两个可能性啊，一个是主涡轮响，二就是漏气。你从哪过来的啊？营口我们在普兰店待3天了，他妈他也没弄好。来，我给你看看来。哎，周上，这车下排气都不对劲儿。来，你再给我来一脚，再来点儿。好，你这车是这边涡轮响啊？歇会儿。这活不点个活，咋能干成这么繁琐呢？我操，3天了。涡轮响不会有口哨声吗？对啊，你现在不就口哨声吗？但是没有劲儿啊。他怎么能有劲儿呢？他都澡堂了，他能有劲儿吗？怎的了？哎，他给修的啊！哎兄弟，好，上屋里，领孩子上屋里，快领孩子，别动了。上屋里，没事，我里边暖和。从网店跑的上我这修车啊！哎呦我太信任了。一会儿我给你试一下底盘，看有没有问题。这个车前轮的轮胎崴了哈。对。啊，轮胎鼓包了，左右摇晃。然后再给你听一下底盘，后轮响，后平缸吊杆完了，还行，坏都小件儿。来试车，啥问题？那个走烂路底下听那底下一嘎啦响是吧？哎呀妈，这不用试了，这不完了吗？完了，发动机齿条完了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这个车走的时候，那个还在油门就听底下轰震，这响。好 ，OK。这怎么全是病呢？这座椅也嘎的，顶上胶套不行了啊。是这个感觉吗？感觉这个东西它一加油它就没有事儿。我明白你说那个感觉。听那个事儿，听那个高兴。看这儿没？看没看见？这个胶件磨了了，看没看着？下沉了以后，噪音传到驾驶室里头了。就这么点事儿，走回家。你好，怎么了？一个是水温器坏了，不是节温器啊？还有什么？我到一会儿就能就下来。啊，那节温器坏了。除了节温器，还有别的问题吗？起步的时候稍微有点缓，你要是把那个刹车松了，让它走个1-2米再加速，我就不缓。你那是变速箱想坏，这款车的变速箱就这样，现在没到坏境界，先别摆弄。啊，对，这个那是前一档这个机有点轻微漏压。哎呀妈！再一个给我量一下电瓶容量，不行了换个电瓶。OK。我现在这车上摆上东西，2个多就没有电了。好，完电瓶完了，是不是？就行了，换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。怎么了？你先看我什么问题？车表怎么了？就上下动弹。上下呀。啊，节温器。对，就节温器。这个节温器坏的还挺多了。这个配2款，有一款是电子的，有一款是机械的。跑起来以后水温就直接往下掉吗？就比如说咱持续性跑哈。啊，不掉到根儿，就掉到这块完了上下咚。那就是节温器坏了，确定。来，咱俩试一下。哎呀。咋响，亲爱的？也不响啊？怎么去？你是跑热了响啊？啊，是咋响？是，要停时候响哈。OK， 刹车片顶有硬点。好 ，OK， 这么好的刹车片能响？你就给我上高速拉2下就好了。这车根本就开得太慢了。哎呀，你刹车踩太轻了，使点劲儿。赶紧走。怎么了？啊？路虎变速箱啊？啊，看动下，看看，这都完了，这边上它不可能不坏，片应该都没有了，片都变色了，就糊了吗？买组片，然后让他买组通套，放上就 OK。来，我给你看一下，能感受到吗？这不就这感觉吗？对。好，什么情况让它轻一点啊？早上能车启动的时候，第二呢，在N档上再等待，停一下再挂。哎，它有时候能轻，有时候也没回去。对，路虎通病。发体问题，变速箱发体。调压不好，就是压力来得太快了。就这么个问题。好解决吗？好解决啊。有时候啊，就是我这边，比如说开7、80啊，完了突然间前面有个车慢车过来了，我
降档刹车，咯噔一下。然后我再开始起速的时候就蹬进去了。对，就是发起。也是个问题。对，就换完就好。确定？你咋的了，铁子？这嘎的吧？你那天不说有个那个有人说有异响，他们就是大众那个通病，它嘎吱嘎吱响，就这个地方。我知道啊。来，你把天窗打开，我给你保养就 OK 了。完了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这地方能给抛一下，这不说抹点什么？可以。完了多少钱该收该怎么收？这没事，这不用。这是妈呀，这刮挺深的。刮挺深，这是我昨天从沈阳来，我刷车的时候我看着了。完正好我一刷，昨天我刷你2小时啊！完谁没我远吗？这回啊，没有。好了 ，OK， 解决。兄弟，我出去救个援，一会儿回来啊。才能就一会儿40才就过的车开始报那个传动系统异常。OK， 没有问题。来，周围机盖我看一下。220。然后看挺那边也报那个码。行，不要紧，到时候回去我看一下。好，走吧。开走，你直接往家走吧。拉点坏了我也换了。好，来试一下。我给你试一下，来，我出去4个热哥，怎么了？俺家这个车开着，它这胎都吃不像样。好，你看，你我给等着。好，我去4个热，我一会儿回来。让掏了个屁！哎呀妈，让掏，这是修不过来，根本修不过来，太多了，我的妈！我觉得40定位我做多少遍了？做好几遍。做好几遍了，没有问题。跑多快是分辨？120啊！100多焦我给换了。这爪胶和跑120抖动是没有关系的，你这就是内修笼的问题。内修笼。对，有点晃着。对，跑多快？跑50以上响啊？对，50以上。好。不用弄了，你这轮胎完了，兄弟，你这不是轴承响。来，我告诉你怎么事。这个轮胎磨的高矮不平，看见没？出面了。哎，你看一说你就透了，没错，不是轴承响。我换2个轴承，我听怎么还有东西？我为什么来了回到家第一件事情一打方向看先看轮胎？因为这个车就有这个病，你这个问题是轮胎的问题。你现在不是说你换轴承，你换8个轴承都解决不了问题。这个车怎么能证明是轮胎响着？踩急刹车，一踩急刹车，哎，对，把轮胎换了就好了，别浪费感情。哎 ，hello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没事儿。水箱漏了啊，完蛋了，是完蛋了，漏的好重啊。哎，我觉得那都淌溜了啊，都淌溜了，是吧？换一个。OK， 212，来，铁子，我给你看一下，光喝的呀。都保护得看的。哎呦，你这不用试啊，你这脚垫不行了。脚垫我刚换。不对，脚垫不行了，确定？你相信我，我跟你讲，我再给你误判呢。换几个？3套。全换了？不对，我飞原厂。你原不原厂我不知道，我告诉你有问题，肯定有问题。问题不大哈，共振把机爪胶换了就能好啊，必须原厂哈。完了之后再什么呢？把喷油嘴洗一下，这问题基本上就解决了。震就是机爪胶的事儿，你发动机灯是发动机灯，它俩不是一个病。